陛下，有客求见。庞博士，你来做什么？我此次前来是想送陛下一卦。此乃双生阴阳镯，阴阳双镯戴在两个人手上，只要阳镯的主人不死，阴镯的主人就不会死。我愿献上此宝，向陛下换一样东西。明夜能用神髓唤出魔骨，我也应该能以仙髓去唤出仙。李素素。 你们二人的姻缘早已注定，都落乱转，都是一样的结局，还是差一点。近日，在南境又有可疑人士用百姓制成的傀儡妖兵，怒斩大妖是何人所为？我要夺这探探及一击下地狱。大军听令，出阵！此战孤会倾张，就让这个地方变成你的埋骨之地吧。 这粥是你专程做给我吃的。你吃了吗？你想让我吃，只要你喂我，我就免费济难。就像大哥，从婉天进的粥里，被你下了毒。陛下，二妹绝不会毒害祖母。至于那毒咒原本想害谁，恐怕还得查个明白。叶希武，你也敢长掌中满千里的滋味？太好了，你还活着，二小姐在，奶奶进一步得活活气死啊。叶希，二小姐。 你怎么了？请过来。这中刚传来消息，老夫人没了。赤胆大喜，他在报复我。何人挡路？怎么是您呢？陛下明鉴，自圣国归来，妾与萧礼便已恩断义绝，冰偿此心只忠于陛下一人。 我方才在朱雀门见到了大姐和翩然，听到他们二人起了争执，争执什么？情思。妾，不打算再说什么。最近月影卫新练了一口妖，你是准备自己说，还是吃完药再说？倘若我大姐不是说家中对她多疼爱些，会不会就不会走到今日了？你说，若是有了情思，会是什么样的感觉？ 你怎么来了？难道先知道你过来了？我来看你一眼就离开，不用告诉他。小李，你可以信我，六日之内，我一定会想个办法让你跟着圣君离开。二小姐，其实你不是叶希武吗？陛下一定要抓宣城王吗？不然你以为孤卫何要将你留在宫中？陛下，妾有一件事想同陛下商量。 唐太监，这是做什么？你被大巫师选中，你便是今年颇寒节的神女。怎么又选了你啊？巫师用手指了指他，便选他做了魔神。唐太监，有件事我必须要让你知道。看来好戏要开始了。萧凌，如今圣国只剩你一人，你应该惜命。国难当前，顾不得其他。